素食也可以有滋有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分享一看就会的纯素味噌乌冬面，超级简单美味又营养，一起来看看吧。3朵香菇洗干净切片，1串豆腐串切成小段，起锅热油，放几片胡萝卜和香菇一起大火翻炒一下，炒到香菇表面金黄，加入适量的开水，1人份大概600-700毫升，水开再放豆腐串，再来1小块紫菜，当然还有一份乌冬面，把乌冬面稍微打散开来，调味只需要味噌酱就够了。我这是来自全食物日记的有机味噌酱，1份我们就用1大勺就够了。搅拌让味噌酱完全溶在汤中，再煮个2分钟就可以开吃啦。汤底鲜美，酱香浓郁，而且巨简单，5分钟就能搞定。